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3月18号，星期四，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2的节目。我们今天的题目只有一个：美国的焦虑和中国的实力吹嘘导致的误判啊。我们先讲一个故事啊，美国康奈尔大学计划和这个北京大学合作一个项目啊，这个项目其实是双学位的酒店管理的硕士项目。这个项目呢，计划是2022年秋季开学，然后第一年招收60个学生啊，以后逐年增加。那么这些学生主要来自于中国的企业中层管理人员，大学他们需要有7年的工作经验。第一年学费是$51,000啊，那么毕业的时候他们会拿这个康奈尔大学和这个康奈尔大学的硕士学位和北京大学的 MBA 学位，那么实际上是康奈尔大学的这个酒店管理学院跟这个北京大学的这个叫什么光华管理学院合作的一个这个项目。康奈尔大学呢，每年可以挣这个$100万啊，那么可以，而且逐年会增加，因为学生源越来越多啊。这个提案呢，去年3月份已经由这个康奈尔大学酒店管理学院投票通过了啊，然后今年2月份全校教授评议会啊，那么会议上就引起争议啊，那么这个提出这个项目，有一些教授反对啊，他们主要是对这个中国打压这个学术自由，然后还有新疆议题啊，认为目前不应该跟中国高校展开合作。然后康奈尔大学人类学教授马思忠啊，长期研究中国，并且这个关注香港的关注这个新疆的这个状况。他说呢，在中国人权问题没有改善之前，康奈尔大学不应该继续跟中国的院校合作啊。那么本来他们是康奈尔学校是本来在2月24号向这个教授评议会介绍这个项目啊。让评议会投票啊，那然后这个投票记录表明，70多名教授啊都认为不应该这个时候表决啊，那么以后再说啊。这是一个故事啊，这故事反映什么呢？反映就是中国议题，跟中国有关的项目啊，其实像这样的酒店管理这种项目呢。能够帮这个康奈尔大学挣点钱，拿到更多的资源去投入他的科研，没有坏处，其实没有坏处啊，挣点钱有什么关系啊？但是你可以看，现在美国的学校的氛围就是一个这样的氛围啊，这个氛围反映了什么？反映了美国整个学术界的这种焦虑和它当然核心的问题是社会氛围。但是其实它反映了一种焦虑啊。那么华盛顿自由灯塔报啊3月10号报道啊，说这个哈佛大学、宾夕法尼亚大学、耶鲁大学医学院跟中国支持的机构进行合作啊。那你看一下这个合作讲的是什么？他说哈佛大学公共卫生学院和7所中国大学建立了伙伴关系，协助推动中国医疗系统的改革。那么其中6所大学和解放军有关，存在严重的这个安全风险，包括什么四川大学、西安交大，还有就是清华大学啊，这是一个啊，这是哈佛大学，所以哈佛大学公共卫生学院它就承受了压力啊，承受公众舆论的压力。然后是耶鲁大学，耶鲁大学医学院跟深圳市以及中国各地的这个医院建立了合作关系啊，合作伙伴关系。那么耶鲁大学帮中方建立一个搜集40万中国公民生物医学数据的数据库，有压力吗？有压力啊。那这是一个，然后就是宾夕法尼亚大学，宾夕法尼亚大学的全球健康中心和协和医院建立了伙伴关系。你可以看啊，这现在报道出来的这些东西呢，它有没有涉及到非常尖端、非常前卫的这种合作呢？其实并没有啊，其实并没有啊。但是它被报道，当你要知道，如果你被媒体报道的时候，
实际上这些学校就会承受社会舆论的压力啊。然后你可以看啊，情况是什么？哈德逊研究所啊，大家知道哈德逊研究所是共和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基地啊。那么量子联盟计划主任豪尔曼他这么说，他说我们必须认识到与中国合作开展的项目，无论是医疗保健还是量子物理还是太空研究电子科技啊，或者是清洁能源，这些领域都需要以新的视角来看待啊，并逐渐了解我们真正的利益所在，然后开始采取行动啊。他说目前限制中国进入我们的关键技术领域必须成为政策的重中之重。我们的目标之一就是用我们的研究提醒现任政府采取优先的考虑啊。但是另外一方面呢，南加州大学国际关系教授这个梅斯卡蒂说，他说这不 make sense 啊。他说，即使在冷战最激烈的时期，美国国家科学院保持着和苏联之间的多项科学合作啊。我不明白为什么我们现在跟中国之间就不能合作啊。所以基本上所有的人都认为啊，现在最关键的是什么？其实对现在美国的科研机构也好，大学也好，他们都很迷惑什么呢？就是我们到底哪些东西可以跟中国合作，哪些东西不可以跟中国合作。现在这些科研机构都有一个非常严重的焦虑，这个焦虑需要政府来做一件事情，就是政府要制定一个国际合作的审核标准，然后他才能够了解，才能够解决我到底跟中国合作，哪些项目对国家安全构成威胁，哪些项目没有危险。否则的话，你一刀切不 make sense。就像这个梅斯卡蒂说的啊，就我不能够说所有的项目都不合作，我必须有合作有不合作，你得给我一个标准。问题来了，问题是没有人知道。这个赫尔曼也说，他说我认为没有一套符合所有学科技术研究领域的全面的标准，没有一套这样的标准。这个标准，就算你去做这个标准，实际上它会影响什么？它有成本的问题，它有效率的问题。最关键的是什么？西方社会啊，整个西方的体系是个开放的体系，它的核心竞争力就来自于开放性。如果美国因为中国的威胁，把它的开放性，削减它的开放性，或者让它的开放性，改变它的开放性，那直接影响的是美国，甚至整个西方国家，整个西方的这个竞争的优势啊。所以这里面是有问题啊，这里面是有问题。那《华尔街日报》有一篇文章啊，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叫《夸大中国科技实力的危险》啊。这篇文章我觉得写得非常的有价值啊，我觉得在这个时候提出这个观点很有价值啊，因为现在你看，我们通过这个我们节目刚开始的这几个故事，你可以看到，其实美国现在的大学也好，科研机构也好，他们处于一个非常焦虑的当中啊。这个焦虑一方面，他不知道我这个合作哪些合作我适合展开，哪些合作不适合展开。另外一方面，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就是美国开始对中国本身产生焦虑啊。那他是这么说，他说要平衡好经济和国家安全之间的关系，就需要对特定技术有深入的了解啊。这不仅意味着要掌握最新的科技发展的情况，而且要从根本上了解基本面的变化将如何影响这些技术的演变。所以呢，对美国来说，最有效的政策手段是既保持对中国的开放，也要严格管控某些技术带来的风险啊。他是这么说，他说所谓的中国在人工智能和 5G 领域占据优势的观点，其实就暴露出了
整个社会对科技的缺乏认知啊，那么这种缺乏可能导致政策上的失误啊。他就先从这个人工智能开始讲，他说是这样，他说哈佛大学的教授叫艾里森啊，艾里森说在人工智能领域，中国有望在未来10年超越美国。这段话被无数人引用啊，然后美国人真的很焦虑啊，非常焦虑。这篇文章说这个艾里森的理由是什么呢？理由是因为中国拥有这个世界上最宝贵的东西，什么东西？数据啊！因为这种时髦的比喻啊，是因为中国有庞大的数据，可以从10亿人口身上采集他们想要的数据，因为中国的隐私保护程度很低，然后中国又有很多的人，然后中国的电子应用程度又很高，所以它能获得大量的数据啊，所以中国有在这方面有优势。那所以呢，中国的机器学习算法由于能够获得更大的数据集进行训练，所以无论从进化的速度和强度来看，都比美国机器学习算法更胜一筹啊，这个看法非常的普遍啊，所以认为中国在人工智能方面会取得优势。文章这么说，他说这个评判犯了2个基本的错误啊。第一个，此数据并非比数据啊。他说机器学习仰仗的是专门数据集，而不是堆积如山的无差别的数据点啊。那么另外一方面呢，这个观点也忽视了什么呢？忽视了收益递减的规律，就是说你无限制的追加数据并不能改善，并不能导致实验结果的无限改善，反而可能削弱它的表现。对很多这个人工智能的任务而言，机器模仿往往比堆积如山的数据更有效。结论是什么？结论就是中国所谓的数据优势并不存在啊，因为除了计算能力之外，推动人工智能发展的最大的驱动力是什么？是人才啊。那么美国之所以在人工智能研究领域处于世界领先的地位，是因为美国吸引了全世界最优秀的科技人员。那么你可以看到，全世界最优秀的人工智能的教育机构就是大学，全部都在美国啊，全部都在美国啊。美国是人工智能科研和应用中心，然后美国在人工智能领域的就业岗位占全世界的80%。所以虽然中国在这个领域投入了数以千亿人民币，但是仍然跟美国没办法比啊。这是人工智能。关于5G 领域的焦虑啊，那么最近几年，这个美国一直很担心华为在5G 领域的领先地位啊。华为在这个方面的领先地位的标志是什么？5G 它的标准它的专利是最多的。在5G 这个领域，华为的专利比任何一家公司都要多啊。那么，所以加上一个华为在5G 领域的专利比任何一家公司都多，然后华为在5G 领域比任何一家公司动手都早，这是它专利多的原因。与此同时，华为跟中国政府和军方的关系啊，那么所以美国政府开始，特别是川普政府对华为下手啊。美国的担心有它的道理啊，但事实上，美国很多时候呢被中国这个吹牛唬住了啊。那么华为这件事情呢，华为为中国制定的5G 战略其实是一场赌博啊。目前以后我们不好说。目前中国在华为也好，中国政府也好，中国整个的通讯行业也好，正在为这场赌博呢输钱。那么最近一段时间，很多人都看到这个财政部长楼继伟，原财政部长楼继伟接受财新网采访的那段视频啊，现在很多人都看过啊。
其实就把这层窗户纸给捅破了。那么楼继伟是这么说的啊，楼继伟说，基础设施适度超前是必要的，但有些方面过度超前，抬高了用户成本或不可持续的公共部门债务。互联网平台虽然是私人部门运作，但有准公共性啊，他说的比较学术啊。垄断带来用户高成本甚至市场进入的障碍，这两个方面都要有所控制。那么目前中央提出来新基建，其中包括 5G 啊，这关键来了啊。但现有 5G 技术很不成熟，数千亿级的投资已经布下，而且运营成本极高，找不到应用场景，今后消化成本是难题。他这个一讲呢，就讲到了问题的关键之处啊，关键之处。5G 的真相是什么呢？5G 的真相，我们从猴子变人讲嘛啊。5G 其实是在中国5G 领域的推动，就是华为提出来。华为跟政府描绘一个非常美妙的前景啊，就是说，当时4G 刚刚出来啊，4G 刚刚出来呢，4G 正在推广应用。4G 其实从目前的情况来看，4G 还没有，其实到目前为止，4G 的应用还没有满负荷。所以其实你可以看，现在 5G 的需求没有出来，因为 4G 到现在还没有用完，它潜力都没有用完啊。所以4G 刚刚出来，华为就找政府说要不这样，我们呢就先下手为强。因为其实所有的电信公司的思路都是一样的，就是在什么时候开始布局呢？在这一代通讯技，大家知道 4G 也好 5G 也好，其实不是专利，不是技术先进性，其实是标准。4G 也好 5G 也好，它是个通讯标准啊。说的是 5G 比 4G 先进不存在，其实 4G 跟 5G 它只是不同的通讯标准，它承载了不同的通讯要求。那你当然你说通讯要求高一点，你为解决这个通讯标准和通讯要求会提供更好的设备，是这个概念。这个 5G 也好 4G 也好，它不存在先进性的问题，它是通讯标准的问题。那么华为就提前，所有的通讯公司都是在这一代通讯标准应用到某一个程度，它产生了新的通讯需求的时候，它就会部署上新的通讯标准，上通信设备，是这么来的。它不会提前上，提前上意味着什么？因为你没有需求，你没有需求，你就设备上来以后就放空炮，空转，你就存在着叫空转。空转意味着什么？你巨额的投资，你就得赔钱，你甚至会倒闭，这是有倒闭风险的啊。所以市场规律是什么呢？市场规律就是2G 上新的2G 上一段时间以后，慢慢的开始导入，用一段时间，你不可能马上就升到 3G， 你用一段时间导到 3G 用一段时间，用3-5年导到 4G， 一步一步这么来。所以不会有人突然一下去搞 5G， 你现在突然一下搞 6G， 那怎么可能？那是不可能。你研究没问题，但是你是上，那是另外一个事，就要看市场条件成熟。那华为的做法是什么？华为的做法 4G 刚上，他就开始部署 5G， 他部署并不是说研究 5G， 他是直接就开始准备上 5G。 所以华为在 5G 这个领域特别积极，他很早，他的意思跟政府描绘的图画是什么？大家还没有开始的时候，我们就先上，我们全球领先，我们在国内先上，同时去海外也上。这样的话，大家还没动手的，我们先动手，占领全球市场。那么全球市场我们占领的话，我们就制定标准，我们通讯行业就一路就领先了。
5G 上了以后，我们准备6G上了要上7G，以后我们就占领这个通信市场。这个这叫弯道超车。你思科你占领了，搞了几十年，领先了几十年没关系，什么朗讯啊，这几家叫爱立信啊，这些啊，你们之前领先没关系，我们后面是我们的啊，东升西降啊，这个东升西降，这东升西降一讲，政府一听好啊，就上吧，这弯道超车所以华为就获得了什么呢？获得了先机啊，这先机是这么来的。先机这么来呢，那就先上国内，海外呢也就逐步的部署。那现在情况是什么？现在情况就是所有的人都上车了，中国所有的电信公司都上车了，所有的这个我们叫通讯设备供应商也上车了。这2大行业都上车，包括什么？包括铁塔公司。大家知道铁塔公司干什么？铁塔公司就是做架设网络设备啊，架这个电线啊，他是帮电力公司架网络，架他的这个叫什么电网，做电网啊，然后他也帮这个电讯公司做这个网络铺设网络，把铁塔也捆进来一起搞。那现在上了，中国已经开始上了很多了，但还不是全面上，它只上了一部分。那现在的情况是什么呢？中国现在的 5G 是除了普通市民拿手机上网之外，没有任何商业应用的场景，这就是刚才这个楼继伟讲的啊。然后没有应用场景，之前为了上 5G 描绘的非常美妙的物联网出现了吗？没有啊，没有。然后呢，这个 5G 呢成本高，基站要求多啊。现在以前一个基站，现在5个基站啊，5个基站，你想一下，一个基站都是成本点，然后能耗高啊，这个 5G 的这个基站的能耗非常的高啊。然后能耗高到什么地步呢？现在这些电信就是这个电信公司啊，就是帮手机做电信公司晚上的时候没办法，因为他现在收的这个钱都不够交电费，所以他就晚上没办法，晚上9点钟以后就把这个5G 基站给关掉，9点钟关基站，第二天早上再打开啊，就已经到了一个这样的，所以电信公司赔钱赔的要命，这是一头啊。另外一头，电信公司赔的要命，他还会结账吗？他就不结账，他怎么办？他就拖这个电信设备上拖了多少钱？拖了大概3-5千亿，包括华为的钱啊，华为、中兴通讯，然后还有中小企业配套，华为它有很多的配套的通讯公司，配很多钱，华为就拖欠谁的钱？拖欠它的零配件，什么基站的天线啊，什么电池啊，它就一路往下拖啊。那么华为这些公司就有很大的财政压力啊，你拖我的钱，它每家公司其实现在都捆在一起，现在都是你看以前呢，这电信公司日子挺好过的这么就做通讯设备的公司日子都挺好过的。那么从去年开始到现在，这些全部都上车了，全部都捆在一起。1到2年之内，如果 5G 的应用场景还不能够上来的话，那中国整个的通讯行业将尸横遍野，其中包括华为，包括这些电信公司，那就不好说了啊。这就是目前所谓的中国在 5G 领域领先的局面领先的局面就是现在这个局面。这是一个5G， 这是 5G 的真相，就这个。然后就量子计算，量子计算那个中国科技日报报道这件事情很蹊跷，新华社不报道，新华社转载别人的报道，他自己不去写。他写什么呢？2020年12月4号，
说中国科技大学潘建伟、陆朝阳组成的研究团队与中科院上海微系统所、国家并行计算工程技术研究中心合作，构建了76个光子的量子计算机原型，叫9章，使得这一成果使得我国成功达到了量子计算领域的第一个里程碑，叫量子霸权。哈哈，这件事情很轰动啊，很轰动。但是新华社没有报道啊，新华社报道的是什么呢？报道是别人说这件事情很牛啊，他报道这个，他不报道新闻本身啊，他也不去采访。然后我看到什么呢？我看到这个美籍华人邱成桐教授啊，邱成桐是个数学家，美国国家科学院的院士啊，那么他很有名啊，很厉害啊，一直当老师啊，也在数学领域有很多的成就。他在一个访谈中，他就说了一段这个话，他说中国有些人在吹牛啊，吹什么牛呢？他说量子计算这件事情不是一个一般性的项目，它是个非常大的项目，需要大量的数学家、物理学家，还需要工程师一起合作，它是个很大的项目。他说这个费曼是物理学家， Peter 是数学家，美国的名校有很多的教授，很有名的教授都在做这方面的工作。在 MIT 斯坦福在实验方面投入了很多的资源，美国的公司投入的规模更大，包括什么呢？包括 IBM， 包括谷歌，包括微软啊。他说 IBM 投入量子计算已经几十年了， IBM 已经做了几十年了， IBM 目前有1200个工程师在做这方面的研究啊，工程师和数学家在做这方面的研究。所以呢，他说这个2018年美国通过了这个 NQI 这个法案，那么美国的智库和政府官员都认为，量子计算就像2战前曼哈顿核弹计划一样，关系到美国的国家安全，需要政府的全力支持。然后呢，今年这个 IBM 研发出53个量子比特的这个超级量子计算机，可以通过云端使用啊。那么中国在这个方面呢这个还差得很远啊。他说这个特别是基础物理和基础数学的水平不如美国，要在量子计算上要追上美国，那差得很远啊。那么他给我们的一个启示是什么？他说量子计算的投入不能只看5年还是10年，甚至要看20年。那么 IBM 在量子计算投入的时间有多长时间？它已经超过了20年，这是一个这样的情况啊。所以呢，我的结论是什么？我的结论就是在量子计算这个领域中国根本不具备和美国竞争的基本条件啊，这差得太远啊。那么我们再继续讲另外一个高铁啊，高铁和磁悬浮啊，高铁跟磁悬浮，我们先说磁悬浮啊，磁悬浮的技术是这个克鲁伯和这个西门子开发的啊，磁悬浮的技术，然后在上海用，从机场到龙阳路总共30公里，车程是7-8分钟啊，应该是在2002年啊，在这个上海运营了17年，到现在运营17年。然后最近呢，中国政府我们上次做过这个题目啊，交通强国建设纲要扩大磁悬浮的使用，同时要求统筹安排600公里，1小时600公里的高速磁悬浮技术的这个储备研发啊。
那么目前上海的这段30公里是430公里每小时啊。那么中国媒体报道说，这个连接咸宁和长沙的200公里实验线，磁悬浮的实验线，明年将进入实用化实验啊。四川也在做。那么就是说他们都是在600公里600公里以上的速度啊，每小时600公里以上的速度。那么中国似乎在部署要全面上这个磁悬浮这件事情。那么你可以看到啊，中国在磁悬浮这个又吓了全世界一跳啊。中国在高铁方面的进取啊，其实让很多国家觉得非常的吃惊啊，因为高铁在中国的推广的速度超出了其他全世界的总和啊，每年中国建成的高铁的里程比全世界加在一起还要多啊，所以中国一直以高铁为骄傲。但是这里面有2件事情啊，被大家忽略啊。第一件事情，中国是怎么建的啊？中国的高铁其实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是它在政治上的需要啊。那么中国修高铁有很多的理由啊，但唯一的理由是什么？唯一的理由就是地方政府非常需要高铁。所有的地方政府都认为，如果它这个地方不能够接入到高铁里面去的话，那它就会被整个经济甩掉。所以中国每一个省政府都很焦虑，生怕错过高铁啊。所以中国修高铁为什么积极性这么高？原因是什么？原因是地方政府积极性很高。所以实际上中国的高铁都是由地方政府掏钱建的。中央政府掏钱吗？中央政府掏一点点，28%开吧，20%，地方政府掏了80%。而地方政府掏的钱从哪里来？地方政府掏的钱就是专项债来的。所以为什么地方政府的财务状况这么差？原因是他拿去修高铁了。修高铁是地方政府财政状况恶化的其中一个原因。好，这是第一个。所以地方高铁其实正在拖垮中国的地方财政，这是一个方面啊，这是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所以地方政府的财政状况是恶化的。但是还有一个投资主体是谁？中国铁路总公司。中国铁路总公司是这个地球上负债最高的公司啊，它是数以万亿啊，具体数字我忘记了，万亿的负债。这家公司是这个地表上负债最高的企业。这家公司它的负债就是因为修高铁啊，所以被忽略的是什么？就是这些钱从哪里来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被忽略的另外一个问题是什么？中国所有的高铁都赔钱。中国所有的高铁都赔，只有一条高铁线路是挣钱，就是京沪高铁挣钱。除了京沪高铁以外，其他都是赔钱。那么还有一条是广深那不是高铁，其实广深挣钱的那部分是动车啊，不是高铁啊。所以大家知道，全中国的高铁基本上都在赔钱，只有一条线路在挣钱。那么最严重亏损的是哪里？就是兰州到新疆兰新线赔钱赔到什么地步？兰新线收到的收入不够支付它的电费。所以你想一下，这是个很严峻的形势啊。所以这个修高铁其实它背上了一个非常沉重的包袱，不仅仅要投资的包袱，它的财政状况，因为你每年要补贴啊，因为你在赔钱啊。每年政府要补贴谁啊？补贴这个中国铁路总公司大概是2-3千亿啊，2-3千，每年补贴给他2-3千亿，就是因为他在高铁上的投入和运营的亏损。这是第二点。第三点，
在高铁，中国一直讲我们自主知识产权，其实不是的。高铁里面，中国在高铁上的技术核心技术是什么？乘务员。在中国的高铁技术，所谓的高铁技术，只有乘务员是具有知识产权，除了乘务员以外，知识产权全是别人的啊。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中国一直在吹牛。所以我们今天的题目是什么？就是吹嘘导致的误判。所以大家看到，很多人看到的是中国飞速增长的高铁里程数，但是这个背后是什么？背后是一个黑洞，这个黑洞是不断的在扩大的黑洞。对中国来说，中国要出现，如果这个黑洞填不住的话，那是不可想象啊！这是一个非常严峻的形势。我为什么要讲这个磁悬浮？磁悬浮的情况，大概磁悬浮的成本比高铁贵3倍，是高铁的3倍。那你想一下，目前中国的高铁都在赔钱，如果磁悬浮要是上，应该是什么？巨赔钱嘛，对不对？啊，巨赔钱的后果是什么？继续财政补贴，继续有黑洞。所以实际上呢，中国在很多领域，我们刚才讲了很多，5G 也好，人工智能也好，量子计算也好，我们现在在讲到什么？讲到高铁也好，再讲到磁悬浮。磁悬浮就像一个什么？磁悬浮就像一个礼花，砰上去一下，啥都没有了，钱就花掉了，一样的后果。磁悬浮会把高铁的所有的问题放大3倍，甚至更大。因为你要知道，它贵3倍的后果，它可能带来的财务负担可能是5倍甚至10倍，因为它集中量更大，它也不可能推广的那么广泛。当你没那么广泛的时候，成本就更高。好，我们今天总结一下啊，你可以看到，美国社会现在已经开始出现了一个根本性的改变，就是说，这个社会氛围已经开始出现了什么？就是开始出现焦虑啊，焦虑就是担心中国在技术上、科技领域追赶上美国啊。那么，其实，在很多领域上，是对科技常识的不了解，以及被中国吹牛唬住了啊。那么，这种误判会导致很多政策上的失误。所以我们今天的题目就是，我们要搞清楚中国真实的实力在哪里，中国在哪些地方它在吹牛啊？那么我们今天的主题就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啊。那么进入互动之后，请大家不要聊天。那么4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观点。美国人焦虑来源对自己不断的反省和探讨加上言论自由，都愿意把话说得更夸张和绝对一些。很多结论其实是假设性的。相反，在强国，所有的负面言论和信息都被删除 ，CCP 只会沾沾自喜、洋洋自得中宣部引用有利于中国的言论，也是一直都是裁剪过的，就是一种对内外洗脑的工具观点：西方公司都是以挣钱为目的，中共是以抢市场为目的。抢市场的目的还是为了挣钱中共不是抢市场其实你可以看高铁是个非常典型的案例高铁大家知道不挣钱，地方政府也知道不挣钱，但是还要修为什么？当然搞工程嘛，搞工程还能捞一点，但最重要的是这也是个政绩也是个政绩。我们省会联通了高铁，以后我们可以出行可以坐高铁，这是个政绩但是你要知道，如果高铁的现在的这个高铁的这个情况持续下去的话，如果再上一个这个磁悬浮的话，我觉得财政上面它会变成很吃力很吃力。它吃力的话，你想一下，其实有很多地方都在找财政要钱，那财政负担会改变很多事情
情况所有的学科的底层和算法都是美国学者提出来。人工智能的第一层硬件 GPU 由美国的NVIDIA 软件平台有 Google 的TensorFlow 和 Facebook 的商业科研和顶会指认这几个，没有底层人工智能就是空中楼阁。第二层理论和算法，数学理论全是欧美科学家，部分大陆学者基于欧美学者的算法和模型可以提出一些改进的算法，但是和欧美学者还是不能同日而语。最后一层应用这个就不用说了啊。观点加提问中国对华为的 5G 和芯片产业的投入，就是这个时代的大跃进一切根据党的理论和要求为原则，不根据市场规律为主导。大跃进之后就是中国60年代的大饥荒，日光下无心事，太阳底下无心事。我觉得 CCP 在不断的重复自己的历史。请问王老师，这会是中国经济危机的前奏吗？不知道，经济危机无法预测，谁能预测经济危机，谁就是大神所以我是觉得经济危机是很多条件聚合在一起形成的那么你会看到中国在累积这些条件，什么时候发生不知道明谢姥姥王，今天的议题牵涉到高度专业知识，王先生也是抛砖引玉，请大家给意见或者虚心思考。是的，我很多不懂什么量子计算我真的不懂，我只知道个皮毛也是现买现卖，所以请我们懂的网友呢给我们提供更多的知识，帮我们科普。刚才这个网友说的很好，就是这个人工智能1、2、3层情况，我所在的实验室有一个 research professor 朴实无华，理论应用技术造诣极深，参与指导科研项目和学生，后来才知道是贝尔实验室出来的，并且是个神经网络早期模型LeNet 的写手手写数字识别的发明者之一，不追逐名利，潜心科研。反正我在国内的高校和研究所很难看到这样的学者了。观点，量子计算机的科研成果就跟中国新的闹剧一样，都是个笑话，用夸大的词藻套取政府补贴，政府也拿这个来粉饰门面，也是各得其所。情绪，上海那一段从浦东机场到龙阳路的地铁站的磁悬浮列车很早就建成了。以前我每次回国都会带美国的朋友和同事搭乘磁悬浮，当时我是满是自豪感。但是美国人的第一反应就是为什么要造这一段磁悬浮？磁悬浮轨道经过的地区都是上海郊区，理论上造一段高速路或者地铁或者轻轨延伸就可以了，没有造磁悬浮的必要。很久以后想明白，只是为了政府要面子而已这就是这个项目是谁批的？朱镕基批的。朱镕基批的项目，所以中国的官员其实都差不多。虽然我经常表扬朱镕基，但是你看，其实他们都是一样的，对吗？情绪，今天看到墙内有人赞美 CCP 的红歌改成了说唱 rap， 唱的还是几个外国人，我看得我鸡皮疙瘩掉一地。CCP 的精力和资源都投到这些东西里面去了，只是为了那个脱光衣服也要当皇帝的小丑，有一种天下一统万邦来朝的自豪感。是这样反正我看见这些老外捞人民币的老外，我就觉得怎么说呢，多一点不够多，最好多一点，你说呢？10万8万的去最好这样的话就才能有气势嘛，才多捞点钱观点，高新科技尤其是人工智能领域
在应用领域其实需要文学、艺术、哲学的支撑和完善，才能达到精益求精。但是在中国，文科是被鄙视甚至阉割的，这也制约了中国人工智能的发展啊！这是我第一次听到啊。这个我学到了啊，谢谢啊。观点：中美的今日和美苏当年毫无可比性，脱钩才能防渗透，这是常识。当今保护美国国家安全胜过所谓的保护科学技术开放性，更何况拦截了中共国和伤害开放性，风马牛不相及。持相反观点的都是装睡。我不同意，我不同意这个观点啊。简单的一刀切当然好啊，很容易，很简单。但是如果一刀切的话，后果也是很严重的啊，它会改变很多东西。这个东西，不是说保护科技的开放性，这是美国社会就是开放啊。那怎么样在开放的社会来防止来自中共的这种侵害，这是一个需要考虑的问题啊，而不是简单的说我们就把它封上啊，就解决问题了。我不同意啊。提问：在王先生持续关注中美关系发展的同时，欧盟和中国的关系出现了新的状况。欧盟成员国大使一致同意就中国新疆的人权问题提出制裁。中国战狼外交官指责欧盟干涉中国内政，威胁奉陪到底。请问王先生，在这种情况下，中欧投资协定的前景会出现什么变化？中国对欧盟的政策走向是否存在误判？第一，欧盟发展到今天也不意外，为什么？因为这个现在这个关于新疆的议题，关于香港的议题，关于这个西藏的议题，甚至关于台湾的议题，其实已经从去年开始烧到现在，这个议题已经烧到现在啊，理论上应该烧到这个程度了。所以欧盟的这个转变，我不意外啊，一点都不意外，它差不多就应该是这样子。那么我不觉得中国意外，那么中国会奉陪到底，我不相信啊。中国还是很在意这个中欧投资协定，所以中国会嘴巴上喊一下奉陪到底，然后呢，他啥都不做，应该是这样。然后欧盟这边会持续的发酵，我们继续观察，看它会走到什么程度。因为现在的情况是什么呢？现在的情况是中欧投资协定要过欧洲议会，那么中国跟如果中国现在进行反制，那这场仗一打起来，欧洲议会可能就过不去了，所以中国可能啥都不干，就是嘴巴上喊两声就算了。但是欧洲议会过不过也不好说，为什么？因为你要知道，又是缅甸啊，又是这个香港啊，又是特别是新疆暴露出来的这些问题，其实比新疆真实发生的情况，比现在暴露出来的情况要严重得多。那这也是不断的有新闻往外跑的原因啊，所以这就是一些政治发展不可控的一个地方啊。大家不要以为说啊，因为 A 就到 B， 因为 B 到 C， 没这么简单。它有的时候它政治事件在到某个临界点的时候，它就会爆一下。但一爆下来呢，那你真的不好讲。你的欧洲的那些报纸媒体把这个新疆的故事，每个媒体把新疆故事再讲一遍，发掘一些新的故事出来，你想想在欧洲产生的反响是非常大的，它对欧洲议会的影响有多大，我们不好说啊，所以我们还要观察啊，继续跟进吧啊。观点：我是通信专业的，关于 5G 给王先生做一个补充。5G 确实比 4G 先进一步，但并不是并列关系。第5代和第4代的关系也只是量变，不是质变。5G 的数据速率更快了，同步精度更高，但没有新的创意，所以欧美研究机构对 5G 投入并不热心啊。OK， 观点：当初磁悬浮刚建成的时候，
就有通过磁悬浮弯道超车的观点，但后来与轮轨之争中被指责与现有轮轨技术不兼容，建设要求太高，成本太大，提高的速度时间效率不及飞机，但又无法显著超越高铁。这些问题今天也没有消失，并且在轮轨高铁网络建成的大背景下，又多了一个重复投资的负面条件。我觉得磁悬浮呢，就是给习近平看，没有别的啊，就让他爽一下。这个时候，第一，磁悬浮你本身就投资非常的大，而且本身在全球应用的就不多，你为什么要变成600公里呢？到600公里又怎么样啊？中国有那么高的需求吗？如果你有那么高的需求，为什么不坐飞机呢？所以这个问题其实他没有论证，没有把这个议题放到全社会来论证，那你就要上。我觉得这非常的不明智啊！情绪西方的那些智库为什么不仔细了解中国的债务问题，而盲目鼓吹中国的高增长？在这个华而不实的面子工程背后，隐藏了中国人民背负着巨大的财务债务，将来不仅会把中国经济拖入泥潭，也会让中国人民永远走不出贫困的窘境。可悲的是，中国人民还在为此为傲，令人悲哀。提问：因为不透明的机制，民众也指望地方收走的税收搞高铁，大家内心都觉得连通高铁才能繁荣地方经济。请问王所该怎么指正这种民众看法的错误？这里面有2个问题啊，这里面什么问题？从经济的角度来说市场资源会流向更有效率的地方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举个例子啊，就是如果我举个什么例子？举一个广东跟江西的例子啊。广东跟江西修一条高速公路修一条什么高速公路呢？修一条粤赣高速公路这些粤赣高速公路呢，这个江西呢就早早的把那条路修通了，修到广东的边界。广东呢就慢慢的修就是修到这个发改委规定的时间才可让它修通江西早就修通，理论上广东是要修通早就可以修通，但是它慢慢修。为什么？为什么广东不愿意那么快修？当广东一修通之后，这个粤赣高速一修通之后，就有很多的厂子就搬到了赣州，理解吗？就搬到了赣州。那么所以广东不愿意把这粤赣高速这么快修通这就是广东的这个小算盘。因为我们讲一个经济和一个点和另外一个点，当它连通的时候，它就会出现什么呢？我们叫市场的这种，我们叫市场效率会提高市场效率会提高是什么呢？就是就工厂会搬到成本低的地方，然后呢，货物会流通到这个价格高的地方，那么资金会流到这个回报率高的地方，人员会流到工资更高的地方，对吗？因为原来没有连通，一连通之后，它就会出现这个经济效应的交换，我们叫交换。那么通常当一个相对落后的城市和一个相对发达的城市一连通，它的效果是什么？钱就会跑到更发达的地方去，因为它那边回报率更高。那么人也会跑到更发达的地方，因为他原来去不了，现在可以去了。所以呢，其实呢，不是每一个地方连通高铁都会繁荣它的经济，只有一个情况下，它的这个地方它本来有一些东西它由于交通的问题，它没办法实现的交易，连通之后它能实现这个交易。当它能实现交易，为这个地方带来收益的时候这个收益是巨大的，那这个时候这个地方会带来繁荣。如果不是这个原因的话，
那你会被大城市抽干的啊。其实是反过，这件事是反向，不是正向。所以你可以用这个可以解释什么呢？北京啊，北京是中国的首都，曾经是北方经济最发达的城市。那么习近平上台之后，他在去除叫非首都功能要去掉啊，就是等于就是把低端人口赶走，把这个太庞大的经济要缩减。但是在北京这个发达的中心城市周边，有一个什么东西？有个叫环京贫困带，就是围绕着北京，其实讲的就是河北啊，河北围着北京有一个贫困带。本来应该北京是一个这么大的经济体，它应该有辐射能力，对吧？我这辐射，我买东西，你卖东西给我，也挣钱啊，对不对？但其实不是这样，其实是什么呢？因为有一个北京这么大的经济体在这里，它就把周边的人财物这三样东西啊，我们叫市场的主要元素，全部都吸到它里面去了。那其他的它周边这个围绕着它周边的地方就没有人财物。你没有人，又没有人才，又没有资金，又没有项目，那都跑到北京，因为北京能挣更多的钱啊，都没有了，那这个地方不就剩下什么？剩下一个贫困了嘛，所以叫环京贫困带。其实反映的就是这个原理啊。提问：今天看到新闻说中美在阿拉斯加会谈态度都很强硬，据说气氛很紧张。请问王老师对这个新闻怎么看？谢谢。等出来吧，我觉得这个时候都在猜吧。你想一下，外交谈判是秘密的，不公开的，其实没有人知道里面谈的怎么样啊，除非今天晚上谈完，然后美国国务院官员就往外放风，你明天看报纸，可明天才会有，今天出来的我都不信。明天我觉得会信一点，那都是美国官员放出来的新消息。中国那边会不会放？中国也会放，往南华早报放啊，都会放啊。等明天看，今天都不作数啊。今天应该都是瞎猜。提问：种族歧视的判断标准是结果导向还是原因导向？比如有白人伤害了少数族裔，判定他是否是种族歧视？是伤害少数族裔这个事实本身，还是他做这件事情的动机？第一，动机没人知道，就他自己知道。所以如果你作为判断的依据，这是不成立的啊，因为只有你想，我做这件事情动机是什么？那就我知道，我说出来你信吗？反正我不会信，如果是个罪犯的话，所以动机不能作为判断的依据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到底是结果导向还是原因导向？其实都不算。其实从严格来说呢，没有统一的标准啊，就是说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看法。真正的导向的是什么？舆论导向。如果大家都说，大家都这么认为，那这件事情基本上就是这样啊。所以我不觉得你有一个完全客观的标准，不存在。如果这个社会上的事件可以这么理性客观的去定一个标准，那是这个世界上的事情就太好处理了。但事实上，种族歧视这件事情取决于谁？取决于每个人的嘴啊。情绪每天2期节目我几乎都不落下，很多时候因为工作原因错过直播，但补看是一天中的必修课。我曾经因为各种原因在美国大选中对王老师的观点大多都能接受，但也有些观点有微词。现在感觉心情平静很多，也慢慢理解了王老师所说的美国政治运作多年来形成的条理和背后机制的优势。唯一还不那么同意王老师说的一点是批评美国总统的个性和作风就是五毛的嫌疑。我有这么说过吗？
批评美国的个性，美国总统的个性和作风，就有五毛的嫌疑。我有这么说过，我每天都批评美国总统的个性和作风啊，那我也是五毛了啊，我没有这么说过吧？啊，经过去年的观察，觉得美国总统作为一个人，他的优点和局限还是会对这个国家的运作有一定的影响，这和我过去的认知完全不同。但好在美国的民主制度、三权分立、完备的运作机制和选举制度及时可以挽回可能的危机，是成熟有效的体系。与中国的关系会是长期的战略对抗和竞争，也希望美国成熟有效的政治体系能够在过程中继续完善，希望普世价值观能够最终普照所有的人。是这样的，我有一个基本的态度啊，就是说我在这里也可以再澄清一次啊，我会为美国的民主制度辩护啊，原因是什么？原因是为了和五毛抗争啊，五毛经常利用美国现在的一些社会问题去攻击美国的民主政治或者民主制度，从而攻击我不反对去挑刺，但是五毛去挑刺我就反对啊，因为他的背后的目的是什么？他背后的目的是为了彰显中共现在专制体制的优越性啊，这个是不可接受的啊。所以我为什么要抵抗五毛，为民主制度辩护的原因，就是为了反击五毛在这方面的企图。这是第一点啊，这是第一点，这是我经常为民主政治、民主制度辩护的原因啊，这第一个。第二个，所有的民主体制它是个平台啊，在运作这个平台的过程当中，在国家运作的过程当中，有无数的问题啊，有无数的问题。任何一个民主政治都要去挑毛病，挑谁的毛病？挑执政者的毛病啊，所以要不断的挑他的毛病。所以你现在可以看，大家现在我们美国大选已经过去了，大家现在可以敞开心扉来看美国的媒体是怎么挑拜登的毛病的啊！你现在看啊，拜登，你看你上任这么长时间，到现在还没开过一个记者会，怎么行？你看现在都在骂拜登。拜登总统跟美国媒体的蜜月已经结束了，你可以看到在美国媒体上各种批评拜登的言论了，这就是什么？这就是美国的舆论监督和美国的民主政治，好吗？我就解释这两点啊。情况听说今天中方代表杨洁篪在和美方谈判的时候，不顾规则，破坏双方约定的2分钟开场白，直接说了16分钟。我一开始觉得他大概没听懂，后来想想大概是为了配合人民日报发新闻稿。人民日报去不了，人民日报去不了，现场只有10个人，美方只有10个人，中方10个人，美方是总共20个人，没有其他人。所以人民日报，别说人民日报了，这我相信纽约时报也进不去，都去不了，没有人在现场没有任何记者啊。提问：加息是抑制通货膨胀的唯一方法吗？通货膨胀有那么可怕吗？美国这些年都是加息对经济造成伤害，而不是通胀，对吗？中国好像并不怕通胀。加息是抑制通货膨胀的唯一方法，当然不是啊。抑制通货膨胀，加息是什么？你现在要理解加息的目的是什么？加息提高利率。当你提高利率的时候，意味着什么？利率是什么？利率是资金的成本，或者叫资金的价格。那么你要用钱的时候，你要去借钱。如果你有钱当然没关系啊，你就用钱就好了。当你没有钱的时候，你要去借钱。借钱的时候你要付利息啊，这就是资金的成本。那么如果你资金成本高了，那么可能你就不做这件事情啊。比如说我想买车，你利息是5%啊，我觉得还行啊。但8%，哎呀，这利息有点贵啊！我一算，每个月要付的钱要多很多，我算了，我就不买
啊，就是这样，或者是投资啊，任何投资都要做商业计划。当你做 business plan 的时候，你的有一项成本是利息啊，那利息一算，原来 profitable 啊，就原来这个项目是挣钱的，结果你一加息之后，加2次息之后，我把这个新的利息输进去，出来是赔钱的，或者是回报率突然下降了很多，董事会一看这个商业计划书过不去，不批了，你这个项目就不做了。所以利息一调高，投资消费都会减缓，投资消费减缓的时候，经济就降温，经济降温，需求减少，价格就会下来。所以加息作为控制通货膨胀的其中一个手段，但是它不是唯一的手段啊。其实很多手段可以达到同样的效果。什么手段？你比如说，我举个例子，你比如说收紧银根，你比如说很多方式啊。中央银行控制市场的资金量，你比如说我就在这个公开市场操作的时候，我就不断的在市场上把资金抽紧，我就不断的抛国债，我手上有国债，我把国债抛掉国债，我收回的资金，收回资金以后，市场资金就少，就抽紧银根，抽紧银根的效果也是一样。所以通货膨胀的控制，通货膨胀加息不是唯一的办法。通货膨胀有那么可怕吗？通货膨胀非常可怕。为什么？我就讲过，通货膨胀就是收割所有的人，因为你的资产就贬值了，你所有的东西都会贬值，除非你的资产价格是上升的。如果在价格稳定的情况之下，通货膨胀就意味着所有的人的手上的钞票都贬值，所以通货膨胀很可怕。通货膨胀就直接把你的经济成果同比例削掉啊。那么美国这些年都是加息对经济造成伤害，而不是通胀，对吗？不对。所有的经济过热或经济衰退都会造成伤害。中国好像不怕通货膨胀，谁说的？只是你不知道而已。情况，利害国打算4到6月打开国门了，实施7+7隔离，国际航班也准备大面积恢复了，有吗？我没看到啊，我没看到，哪来的信息？提问：王舍如何看待朝鲜因引渡风波和马来西亚宣布断交？我没看到这个新闻，对不起。情况，有中国媒体报道，昆明一家叫晋龙如意园的墓园和云南山西北营村镇银行合作，推出墓地按揭项目，可以零首付购买墓地，最高可贷款20万，贷款年限可达10年。OK， 好，明谢 Rainy Mac， 谢谢10月天，谢谢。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